那么继续装饰的话，我们是可以在旁边去加一个小型的桥梁的。比如说，咱们先强制一个高架去试一下，把这个桥就连接向哪儿呢？好像离农田有点太远了。至于这些该升高的节点，咱们再升高一下。OK。随着市民的增加，我去，1800的人口了。现在需要我们继续为他们安排工作。咱们检查一下这个写字楼解锁的话，需要人口达到6500。那么现在只能为他们盖工业区。我们再去往山的那边吧，在这儿，这个铁路旁边肯定是不能放建筑的。咱们就把这个道路呢也不规则一点。还行。这个地方作为一个工业区呢，咱们想一下，这个地方为它做一个小围栏怎么样？来一个蓝色的啊，这个像是高速旁边的围栏，不太合适。石油工业围栏 ，OK， 咱们就用这个吧。稍微把这个边缘给围一下，遮挡一下。那么盖工业区的话，这个地方也可以随意去规划了。长隆蜡条厂啊，现在这些工业区慢慢都盖起来了。那么如果说我们现在装饰的话，已经解锁的建筑好像不太多啊。这个啥呀？这个中间的区域可以先为它放上一堆小材料。卡车可以来几个。尽量利用这些现成的资产，我们把所有的普通工业区连成一片，让它看起来像整个区域。现在中间唯独有点假的地方就是没有水泥地，咱们先不急着调整，等后续解锁了货运火车站以后咱们可以把这个地方作为一整个仓库，然后整个范围看起来就稍微合理一点了。再回到村庄里面看一眼村庄在这儿，基本上没有问题了。远处的房子看起来也不违和，我们只需要在这个房子中间呢穿插一点小型的树木。OK， 这个区域那么现在就差一些停车位了。这个房子目前看起来倒是挺整齐的。来到我们的远方的话，这里是一片庄稼田，本来这就是一个村庄，让这些村民除了打工的时候呢，他们可以来到旁边去种田。现在这条小河的源头，我觉得好像没有必要再动它了，是吧？就把它当成一个地下河就行了。另外有同学说我们这条路没有连接上来前2期好像没有发现。现在把这条路先删了，然后呢，我们再用到那条普通的双车道，连接一下，这个斑马线出来以后就没有问题了，是吧？然后我们再检查一下这些贫民窟这个城市的需求目前对我们来说又有超高的住宅区需求了。咱们想一下下方的房子肯定不能那么密要不然整个区域就坏掉了。咱们可以为这些房子旁边呢，先去放置几个停车位。顺便把这里的地价给增长一下让这些房子呢增加一下娱乐值，它就可以升级了。OK， 咱们来几个小型一点的。不对这个是电力的停车位，这个停车位增加不了娱乐值对，然后我们去那个公园的选项里面这里还有一个，这个停车位会稍微大一点点。正好我们把整个区域呢，把它的风格稍微变得不一样一点。五个停车位应该够用了吧？这个停车位呢，还可以靠我们的这个太阳能去发一点电，然后其他的位置我们可以不规则的帮他们放一点树木，
最后要让整个村庄的环境看起来要非常的漂亮，颜色稍微黑一点的吧。哎，差不多了，这些房子陆陆续续都已经升级了。检查一下这个小房子啊，它升级了以后，它还是可以入住一个家庭，这点有点不是太合理。而这个村庄现在整体来说的话，我们右边的区域基本上已经做好了。然后我们去观察一下这个整体的布局。这里是庄稼田，这里是庄稼田，把一些庄稼田先复制一下，懒得种了啊，就不用再去造景了。复制到这儿，然后河的对面，这里也来一点。OK， 就这几条道路的话，哎，咱们试一下这个土路能不能把它做一个高架。我记得这个土路好像，哎，我去，可以做高架。那把它升级一下啊，让它越过下方的这个农田，还有这边，怎么样？哎，好像不怎么样啊。咱们把这些节点去抬高一下，去试一下效果。其实这个道路下方应该种一点树才对的，这有点影响庄稼生长了，是吧？然后我们再把这个道路呢，再切到一个地面，去这个小河的旁边去盖一些小别墅。这里有个路口，咱们先把它延长，安排2个小农家，让他看管一些这些庄稼田。这里也来一点，缝隙里面穿插了房子以后，咱们看一下效果。这个房子已经盖起来了，他家里还自带了一个游泳池。我可惜他的房子盖起来以后啊，他提供的细节，我打脸了。我刚说他家里连个小花园都没有，然后这样也好。那么我们把他们的水电看一下怎么去连接一下。啊，把这个电源先放在水里，然后呢，水管再牵过来。其实这个主题还挺合适的。你看，我们某些草地没有种树的地方，其实看起来也不违和。等于说，这里的市民都入住了以后，前方的桥梁是不是没有连接？咱们用一条普通的道路啊，看一下，不能再用土路了。然后我们去连接一下旁边的节点。OK， 还可以啊，这个桥梁这样去没有问题。哎，你看，我们放置了这个桥梁以后啊，这是第一辆通车的自行车啊。还好，这里的风景看起来还挺合理的。那么接下来就是增长人口的地方，我们继续用到高密度的住宅区，切回一条普通的2车道公路，然后我们沿着这个地图自带的道路呢，先随便的画几条。主干道用4车道，怎么感觉挺违和的？堵车倒是不会堵车了，但是为什么看起来不像一个村庄呢？我们再把它切回到一个土路，这就是我不太喜欢在这个游戏里面用一个比较宽的道路的原因。等后期我们建设城市的时候啊，把这个道路呢再全部用成4车道、6车道。现在在一个村庄里面，我们就先暂时这样用2车道。从这个大景别来看的话，目前是挺乱的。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房子盖得稍微整齐一点，然后再把它的绿化做好，那么整个区域看起来就稍微顺眼一点了。目前该歪的歪，该直的直。其实我也是瞎画的啊。我们用到这个高密度的住宅区呢，把等级1的房子啊，我们可以这样去放置几排。
后面的房子陆陆续续都已经盖起来了。现在这些房子呢，从外观上来看的话，它们是整齐统一的。我们再把这个水源连接下来，然后接下来再为这个房子旁边呢，按照现实里面来讲的话，靠近路边的位置，我们肯定是需要放置一些小商店的。正好我们可以把旁边的小商店呢，去放置一些本地的有机作物。画一个分区啊。这个分区呢，我们只放商业专精，本地有机作物，然后再随意的去规划。毕竟每一个商店的房子看起来都是不一样的。作为经营党的话，大家最好是不要学我这样去做啊，因为这个商店离居民区太近的话，这个市民肯定会生病的。好在我们这个商店啊，它现在造型比较符合我们要的那个小区的感觉。按道理来讲的话，我们后面应该去拉一点围栏的，但是我们就只打理环境就可以了。找一些没有那么高的树木，然后把这个刷子大小可以变大一点，让这些树木呢自动去长在一些缝隙里面。我这是一个速成法，我们做好了以后啊，可以在这个小树林里面呢再去增加一点小人行道。那么现在再看起来的话，这个地方就看起来整体统一了。